今天我的演讲题目是混合现实界面改变人类体验。刚才微软的罗先生他也介绍了混合现实，那么我从另外一个角度讲。我来自上海交通大学数字艺术实验室 Digital Art, Digital Art also means art technology, AR technology, 增强现实技术。 我首先介绍混合现实的概念。混合现实呢，它在一端是物理现实，就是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个环境，然后另外一端呢是虚拟现实。那么物理现实呢是由 atom 组成，由原子组成。那么这边呢有虚拟现实和增强虚拟，还有增强现实里面都有计算机核什么的世界，比特。 好，然后呢，这里有一个小例子，是我们下面后面要讲的一个项目，就是实验室在做的，就是当小孩在画画的时候，画画的时候想要一个天性，他们画好一个海星之后，我们做了一个界面，可以让这个海星自动的跳出来。它不是涂颜色，它是从头开始，从一张白纸开始画起。然后呢，这个体验最后可以沉浸到。 这个虚拟现实环境里面，完全是个比特世界，所以下面我要讲的就是，人的体验的感知通道，主要是五个：视觉、听觉、触觉、嗅觉、味觉，是由光色、声音、形制、气味和味道来刺激产生的，最后在大脑的神经系统里面，得到反馈。然后我们可以想象，我们的这个系统。 现在是放在这个物理现实里面，这是一个容器，这个容器像一个杯子。我们现在就是每个人都是处在这个容器里面。这个容器我们是非常熟悉的，是自然熟悉、天生的。然后我们是非常习惯于在这个环境下生活的。然后这个容器由原子组成，就像这条海报一样，它在水里面游。 对我们是非常熟悉这个环境。那虚拟现实呢，是把人放到另外一个容器里面，这个容器里面全部是计算机的产生的比特构成的这么一个容器。那么它是具有这么一些特点：沉浸感、交互性、想象力，由这几个方面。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个三角形，但这个三角形实际上是没有画出来的，是由我们的这几个心理上的一个完形的这么一个特征，就是可以。 我们可以识别出这个三角形来，这个三角形代表我们认识的各种事物。好，刚才我们是把这个人的感知从这个物理现实里面倒到虚拟现实这个杯子里面去了，等于是把我们重新插拔了一下，把我们从这个现实世界脱离，然后进入到一个虚拟世界里面去。但是呢，还有一种形态，就是增强现实。增强现实呢？ 它大部分的是物理现实的原子，然后只有一小部分是计算机产生的比特，就是增强现实，就是我们不要脱离到这个现实世界，我们仍然在这个现实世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计算机产生的东西合成在我们环境中，就像刚才那个 HoloLens 演示里面展示的那个效果，就像比特融于这个原子的一个世界里。 混合现实呢，就是我讲的混合现实的概念，跟微软的罗先生讲的稍微有点不同。我讲的是这几个环境，这几个杯子，我们是可以迁移的，可以无缝的迁移。我可以先处在这个环境，然后在你不知情的情况下就迁移到这么一个环境，最后迁移到这个环境。当然，这里面的是原子，比特还有混合的这些元素，影响我们的体验。我们看一下原子和比特的这个特点。原子创建、消灭、分解、组合、存储、传输、复制、分享，都是比较麻烦的，大家可以理解。但是比特非常容易。另外一方面，我们的原子世界用我们非常熟悉。 所以感知和交互是非常容易的，对人来说，但是比特太抽象。
我们作为一个我是 background 是计算机科学工程，同时我也是教游戏、教虚拟现实和教这个图形学的。所以这里面，就是我们的，我的理解是这样的，就是我们要利用我们身体对这个原子的熟悉，来和这个世界进行交互，然后呢产生的。 产生了对比特世界的这个体验，最后形成一个个的 experience。好，下面我就讲混合现实是怎么改变我们的体验的。它可以提供一个源于或者是异于物理现实的一个体验世界。那么可以，这个体验世界包括时空，包括我们的自我的话，包括很多方面，然后包括跟环境的交互，还有包括我们跟别人 share 共享。 它可以改变到我们的很多体验，就是转变时空、转变自我、转变情绪、转变想法和创意。所以下面呢，我会给一些例子。另外就是它可以无缝的在几个容器之间切换，超越我们现实中的体验。我举一个例子，改变时空体验，就是通过虚拟现实的话，就是今年的一篇学术论文，就是这个人他走的路实际上是这一条，但是他在 虚拟环境中感受到是这一条，它是我们是通过程序去控制，可以让它产生这样的错觉。好，然后我们也可以改变自己的形象和角色，比方说这是我们实验室的一个学生，他可以换上一件别的衣服，他对着一个镜子一样的显示器，那么在这是 AR 的，然后在虚拟现实环境下，可以看到。 另外一个 avatar， 然后这个例子呢，就是说，可以看到自己的手变得非常长，但是他习惯之后，感觉这个手是自己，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可以感觉自己成了一个儿童，这时候他的思想和行为都会向儿童靠拢，还有一个就是转化我们的存在。 比方说，我们开始是独处的，然后切换到共存，切换到另外一个空间。下面就是我们以前做的一个12年做的一个工作，请播放一下。这是有两个房间，一个是本地的，一个是远程的。然后我们通过一个眼镜，增强现实的眼镜，然后可以感受到这个远处的用户在这个环境里面，或者是。 替换了这个环境，大家下面看一下，现在是透过这个那个声音，可能要开大一点。Hey Andrew, how are things at home? Great. How's the beach? Relaxing. 现在这边都是真实环境，只有这个是从远处传来的。Wow. Sounds like a lot of fun. Hey, I was out the other day, and I found a couch that I think would look great at our house. 他们俩在讨论，买了一个沙发。 Sure. Do you like it? Yeah, I like the design, and I like the fabric. It's fine. Great, I'll pick it up and bring it home with me. Great. And by the way, can I see the beach house where you're staying? Sure. 好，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切换到另外一个环境去了，就是个非常无缝的切换。Actually, I'm going. 我现在只剩下这个桌子，这个桌子最后也消失了，就是我完全沉浸到另外一个房间去了。 我到了那个同伴的环境，就全部是比特世界，就这里。好，然后我们又还原到原子和比特混合的世界，最后回到原子世界。混合现实呢，可以进行情绪的转化，比方说，痛，小孩比较怕痛，很害怕，然后这里有个小白猫。 非常有趣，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在我们每个人都要打疫苗的，小时候打疫苗非常害怕。他说我才5岁，很害怕。然后用虚拟现实的。 可以。
可以让他感受到不是在打针，但是这个交互还在，就是原子世界的这个交互还是在。他给他打针的感受还能体验到，但是他把它解释成另外一个行为了，他就不害怕。通过虚拟现实，把它解释成是在给他赋予一个勋章，就是在手臂上附上一个勋章。他在这个游戏里面是扮演一个英雄。好，在扎针的同时给他。Com vacinas, que a realidade virtual pode transferir a dor em entretenimento. Ele usou em todas que ele tomou desde que ele nasceu. E dessa vez não. Ok. Ah, então, agora eu vou falar um pouco como a gente vai fazer isso na nossa vida. A gente vai fazer isso como a gente vai fazer isso. A gente vai fazer isso como a gente vai fazer isso. A gente vai fazer isso como a gente vai fazer可以戴上虚拟现实头盔之后，从第一人称视角看那个画家他画的每一个过程，你跟随他的每一笔。然后我们实验室做了一个创意的，就是从想法开始，刚才前面讲的，在纸上画一个东西，最后建一个丰富的想象的世界出来。这个系统叫 Magic Tone， 也是今年我们在洛杉矶发表的一篇工作。这个是通过我们的手机移动设备可以来产生一个增强现实的体验。刚开始是在真实的纸上用真实的笔和橡皮来画画每个小孩都喜欢的一个活动，然后他可以涂上他喜欢的颜色。好，然后刚才画了一棵树，然后他想再画个什么呢？再画一朵云，最后要建一个森林，建一个他想象中的世界。接下来就用我们的系统，只要按一下就出来一个三维模型。然后我们可以复制，刚才说的非常容易复制，我们可以复制，然后可以操作它。这个是通过增强现实的界面来实现的。然后也可以放大缩小，或者是做一些其他的，就是它在一步一步的把它的想象的那个世界通过我们这个界面来变成一个实在的可以看得见的一个比特，但是是虚拟现实环境下的一个世界，或者是增强现实的一个世界。然后可以加一些动画让它动起来。可以选择一些喜欢的动作，这个有点长。好，然后下面我们就建一个完整的场景，通过刚才建的那几个小的东西，一棵树，一朵云，还有一个熊，或者是其他的动物，像。然后我们这个拿给六年级的同学，还有
还有其他的小孩，就是大家觉得比原来的画画的那个感觉更好，非常他非常喜欢这个活动，就是本来不喜欢画画的这些小孩，他看到我们这个界面以后，就更想把自己的创意落实到一个实体上面去。 建了很多向日葵。好，然后最后，每个人的人脑其实是也是个 VR 系统，可以生成一个虚拟的环境，帮助我们对外界不断的建模并且预测。那么，我觉得未来的话，计算机生成的这个虚拟环境，可以帮助我们人脑合成一个更好的虚拟环境。双方和谐共处，这就是我今天的主题。谢谢大家。